网上现在出现了很多关于俄罗斯大摆气球阵的讨论。其实中国才是老玩家，气球真有可能成为一种廉价而高效的杀手锏。各位网友，大家好，欢迎收看本期中恒 Talk。近段时间中美之间围绕着中国民用气球的事件展开了多轮博弈。接着呢，全球一下子就掀起了气球热。就连乌克兰首都基辅也发现了6个气球。随即呢，乌克兰方面就宣称已经击落了大部分，并称这些气球是俄罗斯放的。不过到目前为止呢，莫斯科方面并没有做出回应。紧接着呢，网上就出现了很多讨论，比如说俄罗斯因此获得了灵感，大摆气球阵，意图消耗乌军的防空导弹等等吧。其实气球战术早就存在了，中国呢还是这方面的老玩家了。早在二战时期在空中释放大量气球来干扰敌人的战术就已经得到了普遍的应用，只不过多数是运用到了防空方面，所以呢这些气球也被称之为防空气球。其原理也非常简单，就是用几个钢索将很多个气球连接起来，并在钢索之间布上拦截索，让这些气球并排升空，在空中布置出一张大网，这样既能对一定高度的飞行器进行阻拦，还能通过密集的气球为下方的部署进行掩护。只不过随着高空轰炸机的出现和现代军事科技的发展，这种战术开始慢慢的销声匿迹了。至于为什么说我们中国早就是这方面的老玩家了，大家可以看一下去年央视播放的浙江金盾22人民防空实战化演习。演习画面中我解放军民兵有条不紊地升起了许多涂有迷彩的气球，利用空飘角反射器实施临战防护和干扰。所以说这方面的战术，中国早就烂熟于胸了。看到这里也许有人会问，气球就只能用来进行防御吗？其实也不尽然。我认为随着现代装备的不断多样化，未来气球战术或许会向下面几个方向发展。第一，用于诱敌。通过当下的俄乌冲突由于俄罗斯不断通过自杀式无人机对乌军的一些重要军事目标进行轰炸，西方国家加大了乌军防空方面的援助力度，也取得了不小的效果。不过乌军总是用昂贵的防空导弹来击落俄军廉价的无人机，一直以来都被西方媒体所诟病，认为乌军是在用大炮打蚊子。而气球比无人机还要廉价，如果说在气球上面增加一点能提高雷达接收的一些小装置，那么完全可以发挥到诱使敌人导弹的作用。或许又有人会说了，当雷达发现是气球，不打就是了呗。可是如果说在这些气球里边混入一些具有打击能力的无人机，或者是混入挂有炸弹的气球，那么那些昂贵的防空导弹打还是不打呢？打不打都很尴尬。第二，可以用于干扰。这个战术其实和传统气球战术的出发点是一样的，只不过还是因为现代军事科技不断发展，完全可以从气球的材料、结构等方面进行改进，达到雷达隐身的目的。这种传统战术经过改良后或许又会再次得到广泛应用。当然了，未来气球战术还有可能向更多的方向发展，大家也可以进行积极的讨论。总之气球真有可能会成为一种廉价而高效的杀手锏，而且就算是被击落了，与昂贵的防空导弹相比也不亏。所以我们在发展更多气球战术的同时反制手段也要同步进行，以免中日打鹰反被鹰捉了。不过我相信我们中国人的智慧总是能玩出新花样的。好，各位网友，这个气球战术话题我们就聊到这里，欢迎大家评论留言，我们下期再见。